一位来自雪域高原的精神导师，清净无染的内心，深厚宽广，令人止不住的靠近追随。他承继了莲师的宏深悲愿，受续佛法，积浊扬清，以一己之力拯救佛教衰颓之势。他跨越文化和语言的隔阂，将佛法传扬到世界各地，无数人通过他走向了心灵的觉醒。他就是法王如意宝净美彭措。早在2500多年前，本师释迦牟尼佛在文殊根本序中对法王如意宝做过授记，名为阿字大德者，受持佛陀之正法，具慧功德诸尊敬，受记获证正等觉，将悟我之诸菩提。伴随种种瑞相，法王如意宝在1933年藏历1月初3降生于一片依山傍水的开阔地带，即现今青海境内的法源圣地多科姊妹区列。襁褓中的婴儿日渐长大，6岁时因承启文殊狮子吼得加持相，不经学习就掌握了文字读写，通达了显密经论的大致教义。秉承宿世的愿力，常常在玩耍嬉戏间轻易地取出福藏品。14岁时义无反顾地舍俗出家，15岁时以无以言表的猛烈信心承启全知麦彭仁波切，升起大圆满的殊胜觉悟。18岁时在石渠江马佛学院依止托嘎如意宝为根本上师，此后的6年间夜以继日地闻受浩瀚经典，通达了如海教理，自此开启了此生广大甚深的佛行事业。